当初的话有没有兑现？他现在又站在谁的对面？谁又让你惨叫离歌成烟？他当初的话还有什么？你别笑。我那年眼瞎看上了你爸爸，碰巧我一见钟情只想娶你妈妈，又碰巧了感情爆发你来到了咱家，我碰巧最碰巧是准备好了吗？